加油加油！好，越爬越高了啊！是，那个麦导，我们终于这个很小辛苦的来到我们这个园区相对的比较一个高点。我们这边有一个眺望台。这个眺望台。对，那因为这个眺望台是那个地震之后那个俄罗斯为了彰显这个友谊捐赠我们的木材，所以我们这边弄了一个这么漂亮这个制高点大家看后面有一个原始的森林还有茶园。那看我们这边这个屋地的美景虽然这个现在时间稍微暗了一点天气稍微差了一点。那边看视野很棒哦，非常棒，赶快过去看一下。赶快过来看一下。哇，这不错哦，设备很好。这个感觉是凉亭，还有长廊，是凉亭。好，这边还有这样说爬累了可以这边小憩一下。哇，对，太棒了。这边可以休息。那我们来这边看一下屋地美景。主任走进这回廊，视野果然是不一样。柳暗花明又一村，真的看到一个村落还蛮大的。是这个麦岛可能不止一村有3村了。为什么呢？这3村我们再看下面这个凤凰山路下面这个就是我们的凤凰村。凤凰村，这名字很好听。正前方这个北的方向就是集集镇。好，我们因为现在的视野的关系浊水溪对岸就是集集镇。我可以看到集集镇啊。对，所以大家直线距离差不多10公里。那我们再把视线稍微往11点钟方向移，看到那座山就是麒麟山。麒麟山。那你们今天刚上来的时候，是不是经过一个以前旧名叫大水库，就是现在的麒麟潭？麒麟潭有。我们今天走公路上的时候，就看到那个公路右边有一个很大的像水潭湖泊的。对，麒麟潭。对，那麒麟潭在旁边呢，那更是名闻遐迩的这个洞顶山，也就是这个洞顶乌龙茶的故乡，叫张雅村。那因为在民国60年代的时候，我们的顾总统金国先生有在推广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早期洞顶乌龙茶在早期只有这3个地方茶区产出来的茶才能够叫洞顶乌龙茶。不是说在这里就是洞顶乌龙茶。严格来说，对。我说再更严格是要在这个区域的，对，只有这3个区域的才能够叫洞顶乌龙茶。因为乌龙茶它其实是一个茶名嘛，那它其实也是一个茶种。那在洞顶这个山里面还有一个老茶树，有200多年的历史老茶树。老茶树是。我们好像上次有去拍摄鹿谷这么一个村落，有去看一些老茶树。这是不是就是那个地方？对，相传我们有一个林凤池他去大陆考试有中的举人回来，那相传是这个乌龙的茶种是从大陆福建带回来，最近才从我的朋友辗转得知这件事情原来是确有其事，就有一段很大的故事要讲。原来是真的有这样的故事。这个回廊真的不错哎。对。那左右有2个凉亭，然后中间连接长长的回廊。那这样下雨天的话，还可以这边躲雨。对，哇，看这视野非常棒。因为我们刚刚走这个樱花大道樱花步道上来视野没有那么开展，一上来这边哇，整个开展。那尤其前面刚刚讲凤凰村这边，它刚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平台，非常宽广。对。那今天雾气是比较浓一点，所以视野没有办法透视更远。你说最远还可以看到集集镇对，那如果天气更好的时候呢，像这个西北方天气好的时候，我们甚至可以看到台中那个火力发电厂的5坑烟囱。天气好，我们甚至可以看到台湾海峡，不过要能见度非常好的时候才可以。在这里可以看到海啊？对，在这里，因为我们这边海拔大概差不多890公尺。如果从溪头你们大概都是在零下的感觉。那我们今天从办公室这样一路走上来，有没有来到这边觉得视野非常的开阔？那也是因为这样子，我们海拔比较低，比较开阔，温差稍微比较小一点，湿度也没有那么高，所以这边住在这边的人，我听说都非常的这个延年益寿真的看到这样的环境就知道住在这边会非常的健康，因为环境非常的好。对。所以像这边非常明显的山头就是这边的凤凰山，对，所以这边的地名就会用凤凰山路。凤凰村用凤凰来命名。对，所以就是为什么我们这一区叫凤凰自然教育园区，我们的茶园也取名叫凤凰茶园。那我们隔壁有一个很有名的邻居，就是凤凰空鸟园，他们现在是自然科学博物馆所管辖。那这还跟一条很古老的道路有关系，八通关古道。是，因为在凤凰谷鸟园旁边有一个石头，上面有颗万年亨曲，这是八通关古道上的一个遗迹。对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的也是八通关古道，它大概这样走过来一个路线嘛。您上次我们在 MIT 台湾季有特别有去介绍万年亨曲，那其实那个你们都路过了这个石头，都没有进来
包了我们这么漂亮的风景，今天总算来了这样子。对对，应该早一点来，可以看到这边整个大环境，对，还有八通关古道的路线了。我们的路线就是从竹山，好，我们知道它旧名叫林奇埔嘛，从这个鹿谷沿路上来到大水窟，那再到我们刚才提到的万年分曲，然后我们刚刚看到这后面这个就是凤凰山，它过了这个翻过山峦之后，就进入信义乡，好，再经过这个望美，好，信义，好，和社，这样一直切到东埔，也就是我们平常大概大家比较印象中八通关古道的起点，其实并不是在东埔，其实是在竹山这样子。所以台大这边也开始有着手八通关古道在前面这一段的研究调查。对，因为这个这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条古道。那我们最近管理处也请由在我们的长官带领一个团队来，希望能够踏勘这样历史。那因为有经过地震、台风，所以路基已经不太能寻。但是我们可以借由每一段这个片段的这个历史，我们把它收集起来，相信能够为以前的历史留下一个非常美好的见证。哇，太棒了！我们又有很棒的题材可以来拍摄。因为我们如果记录八通关古道，通常会从东埔那个地方记录进去。对，那现在其实，在前面这段也相当重要，尤其从竹山等于是起点，前山第一城嘛，是，然后经过鹿谷，刚讲到大水窟就是麒麟潭了。对，就是麒麟潭，麒麟潭旧名，所以它以前是一个灌溉的水塘，它以前是一个灌溉的水塘。现在在中央山脉上面也有一个大水窟，是，也是古道、轻古道、日古道都会经过的地方。好，那我们就可以从这边记录。那到凤凰村这个地方是万年亨曲，然后往信义乡就是和社啦、新乡那个地方到东埔，哇，那就非常的棒。那可以好好的拍摄记录下来。希望我们在拍摄的时候，这个麦导也有这个可以有空也可以来跟我们恭逢其盛，为留下一个美好的见证，这样子，哇，这一起努力。一手的资料，最正确的资料，像拍摄起来更有意义。对，这是我们台湾大学实验里我们应该尽的这个义务跟责任。对，哇，那我们今天就等于说先来看景啦，是把这地形先看一下，那下次再好好的拍摄记录。那我们今天这边拍摄完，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待会要上到天文台去观星。对，那看一下天文台的设备。那如果整个云散开，应该是可以看到美丽的星星的。那看到美丽星星之后，这个好好休息一下今天，虽然今天是牛刀小试吧，养足精神，明天再来挑战南岭线呢，从溪头天文台一路走到山岭系。明天想必一定是又一趟丰富之旅，这样子。谢谢。哇，那我们就看一下眼前的美景。对。这条想望了许久的八通关轻古道，近来总是出现在我们的建议行程中。麦哥许下了承诺，看来 MIT 台湾志过不了太久，又会携手主任和台大实验林的研究调查队，一起踏勘上这条在台湾的开发史中绝对举足轻重的100年道路。这列风格迥异于一般凉亭的观景回廊，位于凤凰台地的最高点上，看尽夕阳无限好。入夜后，麦哥再次熟门熟路的为了不久前的许诺而来。加油！哇，加油！天文台，我们又来了。上次来到天文台是赶着要来拍日出，那今天一样是摸黑上来，但是今天不是看日出了，是看月出，还有满天的星斗。那天文台我们上次到的时候只能看到它的外观，所以我们就说一定要再来一次，看一下里面整个天文台的设备。那也透过高倍的望远镜，能够观察这个无尽的宇宙、无尽的星际今天月亮还蛮大的，搞不好可以看到它的表面有一些特殊的地形，看到一些星星或者一些星云，这是很难得的视野。今天来到天文台，也就是我们的起点，就是明天我们要去山林溪的起点，所以我们今天就夜宿在天文台这个地方，是一个很特别的旅程那这样整个夜晚呢非常热闹，我们可以听到莫氏树一直咕噜咕噜的在叫，很热闹。有2位老师已经在上面等我们了，我们要赶快上去汇合，看一下我们最美丽的星空。哇，好像有点不妙，有起雾起雾就看不到星星了。哇，希望能够开加油！
好了，到天文台了。哇，不过看起来山上是起雾了。起雾的话，对观察那个星空啊是比较不利的，因为就没有办法看到满天的星斗啊。不过今天上来哦，感觉跟上次不一样。上次上来之后，这边非常的热闹啊，就是很多的山友一早就陆续上来，很热闹。那今天上来特别的宁静，但是说宁静呢，也非常的热闹，真的可以听到很多的虫鸣蛙叫啊。哇，天文台上次只是从外观这样看到一个圆球啊，那今天就要进去看一下天文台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陈设啊，到底是有什么样的一个设备。那老师他们应该已经在里面了啊，敲个门吧，可以进来吗？哦，队长你好，老师好啊，老师好，你好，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哎，很熟悉啊，哇，我们在旭山，好久不见，旭山你好，哇，我想说是台大安排的老师，结果其实是老朋友，老朋友。对啊，我们上次是在阿里山嘛，阿里山塔塔加。哦，对啊，那次也是去观星空，我有印象很深刻，那次在小笠原山，在上面扎营，很冷啊，很冷啊，好苦啊！以后可以不要这样子吗？这边比较温暖，这里感觉不错哦。对，哇，所以老师你们长期都会在这边观察星空。我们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教育用途的天文台。所以我们会常常办一些活动，然后让学生可以来这个地方去体验这个一个观星的一个环境这样子。那因为是天文台，所以就感觉体验会比较不同。哇，太棒了！因为很多学生啊，他们在寒暑假都会来这边，就是有个营队，能够看星空，然后在这边过一夜，是很棒的体验。哇，对里面是非常的好奇啊。那我们就想说进来看一下，好，这个天文台的内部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陈设？好，请进。哇，真的是很难得遇到老朋友啊。OK， 那我把背包卸下来好了。要进来头要小心，里面好像比较窄一点点。